欢迎来到我的小小家，很温馨。没了，来几房？你看完了，其实全部就这样。这边大概原格局是两房，等于是买二手屋。二手屋，二手屋。三年多前嘛，这边房价大概就35左右。嗯，但是这边总共算起来总价刚好在压在1000以下。嗯，然后一买下去，我们把它跨过了。四字头哦，凶手抓到了，凶手。好多人生中重要的进步都发生在这个时候。嗯，就小朋友在这边长大，出生了就搬过来，对，在这边拿到金钟奖，就感觉一切从这个地方又在一个新开始，就是哎，房子真的有时候不用搭，就这个缘分到了，适合你的房子就。那我们要拜访的这户豪宅人家呢，他本身的工作是与神同行，他还是个乐团主唱哦，而且他是金钟得奖主持人。哇，什么样的人物这么厉害呢？来给他敲敲门。嗨 ，Hello， 我是柯大宝。真的是要一鼓作气。欢迎来到我的小小家，很温馨。没了，来几房？你看完了，其实全部就这样。这边大概原格局是两房，等于是买二手屋。二手屋，二手屋。那当初怎么会锁定这个区域？这边是新北市，算新店区嘛？新店的算安坑了。嗯，你这边的 view 其实很不错哎，我现在看出去视野很辽阔，而且这个动距超远的、啊。因为最前面横的刚好就是轻轨嘛。哦，那个是轻轨的那个吗？轨道。换句话说、哦，它不会再往上盖了。转个角度。对，你可以到阳台去，阳台是我们蛮常出去外面的，看风景的地方，是可以看到101的。哦，在这边就看得到101哦。可以可以可以，天气好的话，跨年烟火我们在这里可以看到。这边大概三年多前嘛，这边房价大概就35左右。嗯。但是这边总共算起来总价刚好在压在1000以下。嗯。然后一买下去。我们把跨过了四字头哦，凶手抓到了，凶手。现在实价登录都看得到，就是对这个也不用那个。因为我跟捐好多小朋友的东西哦，当你看娃娃啊，然后那边也是一只大娃娃，那个是女儿的大娃娃吗？好，这我跟你说，这个要特别讲一下。哎、欸，我之所以会觉得说这个前屋主他除了说这个装潢状态我风格喜欢之外，其实他有在风水上，我觉得他也是有用心的。建商这边做的是整面落地窗，对，那你要怎么样能够有财位这件事情？对，它不是墙哎、欸，所以他做了这个罗马帘的隔断，这一面啊，我们在那边住了4年多没拉起来过。哦，就是把它当成墙的概念。对，当成墙的概念，所以这也是财位，而且你看他的脚。写了什么？验明正身，北港武德宫财、哦、神祖庙。我知道这个斜杠的意思就是300只里面，你这是135只。是，这个这只是限量的。所以虎爷放在财位象征换钱啊，对呀、啊，你看，对，鼻子是元宝，头也是元宝。哦，然后他又是虎爷，可以摸一下哈，摸一下，招财招财。那平常这边算是开放式厨房，不大啦，但是应有尽有啊。等一下，那个是洗衣机吗？对，是洗衣机，这边其实都建商付的，就完全没有去动它。哇，我现在发现洗衣机怎么会是安装在厨房、啊？好问题，我也想要问建商，为什么你不愿意再拉个水管？那个地方放洗碗机不是好很多吗？对，因为我以为是洗碗机，然后我正要接下去的时候，才发现他写洗净效果加倍洗衣。我说，哎，怎么会有洗衣机在这儿？是这个，就我们请教一下，为什么建商这几年喜欢做这样的规划呢？因为今天大宝跟我们说主卧不能拍，因为他把杂物都堆进去了。是，可是呢，我就偏偏对你的主卧很好奇，你是有养猫是不是啊？会开个洞？前屋主有养猫，而且连那个门也有挖洞。那其实但进去是厕所啊，真的啊？传统上我们会说，一进门呢，不要看到厕所会比较好。他就有做这样一个小拉门的设计，不会占到空间，但是风水上又能够兼顾。对，这边呢就是房子里面原本的另一小房，是对。那因为前屋主他有在这边工作嘛，所以他就把它做成切成一半。但是因为我自己我也是做音乐，对，那有之前有做广告配乐，又自己做专辑，所以我这边是我来了之后才隔起来的。
哦，可是加了一个玻璃就有办法隔音吗？哦，它这个是两层的哦，它是双层的强化玻璃。双层的哦，对，双层强化玻璃。不过我刚看到一个这个，这是怎么样？这是最近收到的礼物，都还没有开箱，是不是？缎带都还绑着。这当然也不是说最近的礼物了，这个是哈、哦，平常舍不得。干嘛？语调怎么变这样？这时候有时候不能太招摇、啊。主持声很大才拿到的金钟主持的奖吗？是是是，哦、因为声很大那时候做了节目八年，嗯。第一次入围就第一次得奖，哇塞，这是神明有在眷顾哦。讲到这个，其实这一切都跟他有关系。这一位是？这一位就是我的干爹，叫做邱二王。2021年的时候，因为我们在拍《白沙屯妈祖进香》，那那一天的直播，我第一次体验到了一个非常没办法控制自己情绪的大哭大笑，直播上都还有。为什么？你发生什么事了？不知道。好呢，那后来呢？他硬杯只是说他帮我压一压，就大大的这样子，不管是什么事情。那他那天就说要收我当干儿子，因为他教子会灵动，是教子写字，所以教子一写出来，旁边的委员跟教官都傻掉。他怎么写？写了什么字？就是写一个字，然后什么，然后翻译的就说一公杯修理做给你，就他们也是所以我就是背着他的神像。爬上丹大林道，到了七彩湖，然后就拿了两支金钟奖。哦，对，干爹真的很照顾你哎。这一份就是当初我请二王爷到金钟奖典礼现场的时候，他有去现场，哦、他还去现场，所以这个就是他在国父纪念馆坐着时候的压脚金，他就坐在这个上面。哦、像这些比较神明的东西呢，都会留在这边。那这边就是外景以来每一间庙的平安符都在，这个不是我求的平安符，算是结缘品吗？不，结缘品在这，结缘品在下面。哇，结缘品也是多到要装袋。我已经整理过了，这个是信徒做的，就是有各种啊，像是这种小神衣最常见的。哇，这个好可爱，嗯。然后还有这个是他们做的小，就叫关帝庙的。这个房子买到现在这三四年间，嗯，好多。人生中重要的进步都发生在这个时候，嗯，就小朋友在这边长大，出生了就搬过来，对，在这边拿到金钟奖，就感觉一切从这个地方又在一个新开始，就是哎，房子真的有时候不用大，就这个缘分到了，适合你的房子就嘎点天翁。那平常的理财呢、嗯？怎么样去做理财，或是有没有在做投资之类的？嗯，其实就只有简单的 ETF 929买的。就最近台湾的股市有点疯，至少是说，哎、欸，你每个月有个几千块进来，看了也高兴。对，看了也高兴。那这几千块你要再回去滚回去，再加码也行。对，或者是刚好付一下学费也 OK。嗯，对，至少不是放在银行里面那个。0.几%都在有，钱放在银行真的是很可怕的，都被吃掉了。不要只放在银行，绝对是亏钱的。哎、欸，真的哎，这倒是真的。好了，那希望下一次再来拜访大宝的时候是大房子，大房子多一房，多一房好不好？三房，对，结果搞不好就楼上。好啊，那也可以啊，也很棒啊。今天谢谢大宝让我们参观他的家。谢谢。